张雪峰看了惊叹，网友们看了震撼。别人是咨询填志愿，可他却想要去修导弹。导弹维修？导弹还需要维修？如此炸裂的就业面，没想到还只是专科学院，真就是700分的负责写方案，500分的组织做实验，300分的导弹没炸你去看一看。虽说毕业后有机会搓火箭，但也不排除是直接上前线。别的专业技术菜还能多练，这个专业菜就只能说再见。运气好一辈子吃白饭，运气不好一辈子白干。如此冷门的专业，好处自然是一连串，一次性消耗是它唯一的缺陷。不过想要选这个专业也不是那么随便，毕竟这可是为了培养特殊人才而开办。根据相关人士描述的技术手段，导弹没炸也只需要给它通下电，剩下的都是交给电脑查验，所以遇到导弹没炸也不必慌乱，反正18年后又是一条好汉。就连5星导弹鬼麦克阿瑟也对此谈之色变，直呼上一世其实对窝岛投了3枚弹，直到长官让我去看一看。